上大家都有听到吧？浑厚的喇叭声啊，好大声！吓一跳。浑厚的长月轮的鸣笛声啊，好大声！首航出港只有高雄场才有的。
道应该有看到吧？啊，OK，文章结束。今天结束，还有1个小时。几点？6点半。你觉得我可以关吗？关了。哦，这是你。